好，那在2月3号开启了这个月逆离歌的活动剧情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有剧情吗？还不知道，我们看一下。啊，没有配音，前面没配音。月逆已至，离歌已起，西西里的诅咒正四处游荡，散播混乱、反常与霉运的诅咒。它的出现没有预兆，没有规律，令人措手不及。被诅咒缠上的人言谈举止异常，虽然他们身不由己，他们其实都被卷入一个颠覆自我的世界。这，竟胆敢在本尊面前放肆，莫要藏头露尾，现出形吧！诅咒正在随着那天的逼近而蔓延。唯有找到看神山的西西里，才能破解这个诅咒。等一下，王博士，你的腹肌怎么那么多个？一二三四五六，应该会有八块吧？这个胸肌怎么回事？未见其施术严重，便已重创于我。他究竟是什么东西？我这是被卷入了何处？还变成这等模样，没什么人。凶黄力树，黄福生，没啊，你也是个倒霉蛋，都会变成，你也是倒霉蛋啊，都被乱变成弊案了。看来那讨人厌的西西里不止捉弄一个人。哎，同是天涯沦落的，既然这样，我们就是同盟了。走啦走啦，一起找西西里啦。只要找到西西里，才能离开这个奇诡的空间啦。哦，是这样子啊。哦，所以这个剧情是额外的，反正只是莫名其妙的剧情啊。OK， 然后可以买一些东西这样子。哦，那还不错。那我在这里。没，大蛇，你怎么在这？莫非你也中了西西里的诅咒？哎，是啊，这回是我也到西西里诅咒游荡的时候了。最近总有人对我吹笛子，他们老娘腰都扭了。我啊，刚找到那吹笛子的，还未来得及下手，突然眼前那叫一个天旋地转，树又都换到这来。咦，天价美食于一眼，结果转眼就成空了。最后一份刚伸手，旁边立刻就买走，吃上一家倒一家，店门紧闭，只能砸。更有风声四处传，一吃谁谁就完。哎，那你可真倒霉。你呢又如何？王府堡主，莫不是变成这副模样，就是西西里的杰作？与你无关。罢了，不说就不说，谁叫我们同病相怜呢？我啊，就大发善心，领个路，跟我来吧。我怀疑盘踞在这的大家伙就是西西里。有战斗值。终于有人来了。怎么会有一个大家伙？莫非就是他把我们抓来这的？揍扁他，说不定就能出去。没哈，武打。稍微痒痒。没，怎么还没出去？莫非你不是西西里？什么？西西里？本尊才不是西西里。哦，难道不是你将我等卷入此诡秘之境，还将我变成这等模样？说，你究竟是何人？本尊乃堪神山之主，有余是也。堪神山之主，那你还说不是你把我们抓来的？西西里明明就在堪神山上。唉，说来话长，每年月临之时，离歌就会在堪神山中回荡。这时候啊，这堪神山也不再由我掌控，像你们这样奇奇怪怪的人呐、啊，就会被卷进来。什么对着镜子自立的，整天找小公主的，一心想要闯命的，
一个异食癖的吃货，还有找不到主人的宠物，一股脑都被卷了起来。唉，细细想啊，都是缺爱的。唉，那你们闭嘴。反正这卷来的人太多太奇怪，都破坏了看神山的生态平衡。没，还有这种事？不是吧？这样吧，你们帮我，我帮你们，这就给我们这条明路。一路向东越过悬崖，在那能找到破烂神龛。那家伙本尊有点过节，西西的消息半点不透给本尊。不过嘛，你们过去应该就能骗到消息。我这就送你们上路。有诈！这困住他们了，只要他们出不去，本尊就能取代那西西，成为这堪神山之主，为所欲为啊！没，看见那神破神龛了，就在那，我们快走吧。哦，原来这是你哦！遵守西西里诅咒的勇者们呐、啊，欢迎你们来到这堪神山上。接下来的旅程，我将你们帮助找到真正的西西里。记住啊，西西里纯生历程，蛰伏夜出，空体黑毛，白刃凶煞，阳杖红蝉，冠角之形。这些线索隐藏在堪神山的六条隐秘之际中。每条小径尽头都有伟大堪神山生成的诱捕西西里的陷阱和诱饵，都需要我们去发现和启用。不过嘛，这些小径路口都被机关封锁，但无需担心，这只是小小的困难，我会给你们授予锦囊妙计。找不到前路的时候，就打开我的锦囊吧。锦囊中就有提示，指引你们如何开启机关，寻找隐匿之路。哦，原来锦囊就是指这个啊。欢迎你们来到这里，接下来旅程我作为你们的伙伴，帮助你们找到西西里。我每天给我给每一个锦囊，这些锦囊写着如何利用机关开启隐匿之路的妙计。看看周围的路啊，这些路都很艰难险阻啊，被阻碍的时候啊，就给打开我给的锦囊吧。该不会只能走一天只能走一个吧？啊，利用手上给予的锦囊去探索这片神秘的区域吧。为什么这个声音这么的？哦，可以往下走啊！谁知道啊？左边选。哎，这后面有什么？咱们去看看。哎，为什么这边又有语音呢？娘的，老子到底走了什么培育，在这僻壤的大漠里截个道，怎得还撞上妖怪，流连不利。喂，是你自己来抢我们的呀。人家可久等了呢。下面呢，我敲一下玉石。哇，敌人有点多，好，这边快转。哎，外头竟然还有，他娘的真倒霉。什么洞里的妖怪？别提了，一群妖怪整日守着个山洞，见过的人都说洞中金光闪烁，这肯定是个藏宝洞啊。咱带上兄弟一同前去，进去一看，哇，金光闪闪，老子觉得都是黄金，就这么伸手一摸，嘿，好悬啊，没给我烫死啊。还未曾听过会烫人的黄金，难不成那洞里藏的是火铜？是啊，都是火铜，刷了金漆的火铜，有毛病吧？这玩意儿神神秘秘的藏个屁呀、啊！好，挑战手里每件都可以获得斯兰币，墨镜小布 ，OK， 好，哦。
好，花了一个，对不对？这什么？狸猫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再磨蹭一会儿，没准他们就回来了。老大，有动静！那些家伙回来了！哈哈，太棒了！快快快，躲起来！看，那边有条蛇。听说蛇听笛子就会跳舞，咱们去试试。小旋风，一会儿我只要你就吹笛子，记住没有？老大，我吹笛子，大蛇跳舞，记住了。一阵急促的笛声响起，就是他们。老大，那蛇没跳舞。我知道，小笛声。哟，您几位还想看我跳舞来着？您可知这世间有几个人见过我跳舞来着？知道他们的下场吗？你怎敢与本尊这般说话？在下西西里。一阵急促的笛声响起。老大，蛇又没跳舞。看样子你们真的是想看我跳舞呀。这么喜欢看人家跳舞。你们知道我跳的舞叫什么名吗？黄泉记。没听过呀。老大，蛇这是发火了，要杀咱们呢。给你钱，赶快跳！这你是台湾人是吗？可能就是啊。给你钱，快点跳！我等你太多了吧？是怎样？我还有就几只哎。好，来。是火童会变得更强，得趁他们反应过来之前解决他们。蛇族奶奶，饶命啊！所有的恶童军都是西西里叫我的。西西里，您速速到来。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是捉弄人的左师爷，我其实就是来拜师的，谁想到却被他骗了，把我抓来给他烧火铜吃。看起来西西里似是喜食火铜，若是如此，我好像知道怎么能引他前来了。一阵急促的笛声响起。我非得杀了你不可。获得一些火铜。炙热的火盆在等待着燃料。我们把火铜丢进去，那到时候这西西里吃的就不是火铜，而是火盆烤的火铜了。这个好。火铜在接触火焰的刹那升腾而起，它似乎融入了火焰之中，一阵独特的香气忽然传来。走回去。哦，先点这个。要什么对话？我每天都会给你们一个包裹，今天的包裹都给你了。哎，怎么是包裹不是锦囊？好，我们这次选上面那个。赞刀在石台上的每次篆刻都会发出令人难以言喻的吱呀声响，在空荡的旷野中回荡不休。
在这单调的音节间，似乎有什么怪异的声音混入其中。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我们要不要去看看？